响曲》这首有趣的童谣共叙述了两段故事，一则在描写大雨中的布拉姨迎亲队伍浩浩荡荡地往女方家里前进，队伍里有媒人婆、提灯者，还有打鼓的姑台和扛新娘轿的挑夫，他们由鱼类、昆虫所装扮而成的，让我们的想象力都飞舞了起来。第二则是由一只常摔倒的白鹭鸶，在一次摔倒中捡到了一些钱，他在雨中急急忙忙地赶路回家，一路翻山越岭，越过溪河，匆忙中 突然迷了路，找不到家，又摔了跤，看着天色渐渐黑了，只好期望好心的土地公地婆大发慈悲，能够助他一臂之力。这首民谣相信大家能够都耳熟能详。有一天，我们的陈老师在高速公路上塞了车，当时刚好下了一场西北雨，这首曲子的旋律就在陈老师的脑海中出现，回到家中便完成了今天的这首西北雨狂想曲。让我们一起跟着音符跳动，幻想着下雨的感觉，来欣赏这首改编过的西北雨狂想曲。Thank you.